亲亲我的宝贝。我就问你一个问题啊，越过高山，这本书怎么画的？寻找那已失这是踪谁搞坏的？太阳，寻找那已失踪的月亮。先打屁股吧，亲亲打重一点宝贝，这能不能搞坏？越过太阳，你错了没有？寻找那已失踪的当你错没有？抓住瞬间失踪的流星，我要飞到无尽的夜空。